在家睡觉睡得好好的，馋干爷子非逼着我出来钓螃蟹。既然馋干爷子想吃螃蟹了，那就满足他吧。抓螃蟹我肯定是认真的，这么好的环境，今天不得爆炸了。沿着这一圈，看看我今天能抓多少吧。看看今天抓螃蟹我用的是什么鱼。这几条鱼是我在冰箱翻箱倒柜找出来的。没滑动，这怎么办？哎呦，这剪刀的质量是不是有点太差了？这咋整啊？没有剪刀了，剪刀已经断了，没有趁手的家伙事儿，就这么凑合凑合得了。实在不行就给它踩两脚，这鱼一整个的放进去。今天咱只下10个螃蟹笼，看看这10个螃蟹笼咱今天能抓多少大螃蟹。还是老规矩，今天咱就抓2轮，每一个盒里给它放一条鱼肉，螃蟹闻着味儿就进来了，而且它还吃不到鱼肉，一举两得呀。咱就贴着这个码头的边隔5米放一个。嘿，好了，所有的螃蟹笼都放进去了，得等20分钟收一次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今天就下这10个螃蟹笼。等的过程还是挺漫长的，先把早饭解决一下吧。哇，好肥呀！这些小鸟看了我半天了，把它们馋得不要不要的。吃剩的螃蟹下脚料就喂一喂它们吧。真能吃。Later， 好了，20分钟转眼就过去了，咱收第1轮螃蟹笼，看看第1轮能抓多少大螃蟹。看看这个，哎呦，跑了跑了，这不纯扯吗？第1个螃蟹就跑了。再看看另一个，哦，我去，3个，开天窗的就是好用啊！真不孬，真不孬，这1个螃蟹笼里面就是3个大螃蟹，全都是石甲红。赶紧给它放在水里吧，别让它给嘎了。今天咱争取抓到1个大螃蟹，馋干爷子就喜欢吃大螃蟹。来了，这1个螃蟹笼里也有2个螃蟹，这里的小螃蟹还挺精神的呢，看起来还不错，每一网都是有2、3个大螃蟹。这个也不错，还是1个大母蟹呢。看看下一个，哦，也是1个大母蟹，赶紧入头。这些螃蟹让我抓上来都挺开心的，手舞足蹈的，为了庆祝被我抓上来，都在那跳舞呢。哎呀，好了，第2轮咱收的时间久一点，半个小时过去了，看看半个小时能有多少。哎呦，不错，有1个，不过比刚才那1个稍微小一些。好了，这个赶紧给它放进去吧，跟那些多1个半儿。这1个也有1个，每一个螃蟹笼都是有螃蟹的，只是大小不一样而已。收完这1轮咱就不钓了，咱今天一共就收2轮，我估计我也坚持不了多久。哦，不错。大母蟹，这个螃蟹还挺干净的，白胖的。这个螃蟹跟刚才那些比算是1个大的了。入头，
今天的天气这么好，我真想多抓一会儿螃蟹，可是情况不太允许啊，赶紧收上来了，我们就回家。这是一个开天窗的螃蟹笼，开天窗的螃蟹笼啊，真好用。瞧瞧这大螃蟹，个顶个的肥啊！我已经看到了，这个螃蟹笼里面也有一个螃蟹。哎呦，不错不错，这一个是个大母蟹。现在这个季节啊，大母蟹是很肥的。差不多啊，都快收完了。也有，没有一个是空的，全都有螃蟹。而且今天抓的大母蟹还挺多的，基本上每一个都是大母蟹。来了，有一个，再来一个，这个真像样。这个确实有点太小了，回去吧。这个真像样啊！看看今天的收获，这就是1个小时的收获啊！这么多螃蟹，这么多螃蟹拿回去给馋干腌子做香辣蟹吃。这小螃蟹可真活跃。又到了喂海鸥的时间了，这些海鸥已经在这等了我1个多小时了，终于梦寐以求的吃上鱼肉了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